这个是反向的一个安打出现。啊，这个投得好，打得更好，这没有办法。就刚才我已经讲了，从红中到外角九号这个位置已经投到了，但是王振胜打得更漂亮，没办法。所以真的这个好手感啊，近期打击状况也都有很好的发挥。是，你看这个轨迹跟角度位置都是捕手要的，但是王振胜可以跟进来做一个很扎实流畅的挥棒。王振胜呢是在系列赛的第一场礼拜五的时候没有安打，昨天又开始就安打又继续出现，就有选择性的一个选项来去做投球的变换。哦，这个弹跳传出去是一支安打，而且一垒上的跑者呢现在呢是要往三垒去前进。哎呦，哇，但是中间这一个他都没有抓准球，因为这个不是打带跑啊，所以他是打到然后出去之后看到是穿出去他才要冲向三垒。哇，这个对王振不脚程来说是很大的挑战哦，只是可惜在这个 cut play 呢做的不是很扎实哦。连续两支安打出现，而且真的都是左打，就是对老五来说本来哈就会针对这种右手的低肩侧投，就会安排左打，是就是比较容易掌握。对，当然也照着投捕手之间想要的滚地球发产生了，只是穿出去了。哇，你看这个距离如果准的话是有机会的哦，那当然也要鼓励王振顺这个判断哦，非常大胆。好，用点的结果在本垒没有碰到。哇，那这样变成的是 safe。哇，这个大家都没想到啊，张敏勋是以为有机会要拉回来啊。现在是不是脚要帮张敏勋看一下会不会有不舒服哦？是是，拐道吗？哇，这个突袭短打这个战术让大家完完全全没有想到哦。技术上还是给一支安打。是，虽然很浅啊，不过要拉回来还是来不及，所以这都是战术要配合啊。对，点到球，三垒上的跑者呢就冲了。可以看到张敏勋已经做了很大很快的反应了，但是没有办法啊，已经起跑在先呢，是来不及了。而且我觉得他比较可惜是张敏勋是最后左脚像有一点滑了一下啊，打滑哦。对对，不然他可以用飞扑出去的，或许还可以拼呢。那个展演性会更好。但他这个最后踩那一下是不是打滑？对。所以他的触杀的点就没有办法再延伸下去了，但这就是棒球。这个球陈玉秋接到的是还是尝试抓前卫跑者，但仍旧是避掉了双杀。今天试了两次这样的状况啊，跟昨天一样啊，都双杀，就是差那一点点。对，因为那个弹跳真的都是比较慢啊，而且陈俊秀这个位置不好传呢，因为他跟游击手跟跑垒员是成为一直线，不要将心思放在高宇哲这边了。出棒，哇，这一下穿了，这一支安打呢带一分的打点，还是往游击的方向打去啊。不过，林晨飞因为左打的站位比较靠近二垒垒包。如果是说一垒没有人的话，我相信林晨飞的站位可能会比较靠近右边一点。有可能就是一个滚地球了。刚我提到一个高一杰认真的跑垒，就可以增加得分的机会。这时候就发生了。我现在是两出局，要面对第二棒。上一次打击敲出安打的岳振华，而且还是得点圈的打击机会。岳振华今天敲安打之后啊，连续九场比赛有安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波波，记得订阅我们中信兄弟的 Twitch 频道，还有记得锁定我们的 Podcast《兄弟你来说》。